记者江志雄宜兰报道，宜兰县罗东镇立体育馆石棉瓦屋顶漏水，雨季期间外面下大雨，里面下着小雨，镇公所编列4000万元整修预算，获镇代会审议通过，预定明年初施工，10月底前完工。罗东镇立体育馆民国67年启用，室内有234坪，是宜兰县羽球培训基地，因年久失修，造成墙面掉漆，木质地板受潮损坏。罗东镇公所原本争取体育署补助，盼在镇立体育馆现址新建国民运动中心，期待落空后地方出现改建或整修二种意见，考量馆区紧邻住宅区，基地面积有限，连外道路狭小，不宜建造大型场馆，决定就地整修，连同体育馆旁的网球场修缮工程共4000万元预算，本周经政代会审议过关。罗东镇代会副主席谢嘉伦、镇代林聪文、罗东镇羽球委员会主委黄秋明今天到镇立体育馆勘察。谢嘉伦说，宜兰多雨，入冬后阴雨绵绵，急需室内运动空间。宜兰市正在新建国民运动中心，罗东镇也要有设备完善场馆，会监督镇公所妥善执行镇立体育馆整修工程，紧速完工开放球友使用。